大家好，你现在看到的是人工造浪机，它的动力来源于蒸汽机啊。OK， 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它扇动了一下，那么第二次扇动，大浪掀起，走起！哇哦，怎么样，很酷吧？这哥们儿是把摄像头绑在了他的滑板前边。OK， 这个角度看是不是很帅，特别的酷？哇操，牛逼！对内地的小伙伴来说的话，这简直就是极乐世界啊，可以美味的享受一下大海的冲浪感觉。